कहता मैं किसी को भेजना या मैं आप आके चेक करना कहता जे खड़न बाद खड़नी होई खड़नी तो पैनी है कहता मैं पहले नक्श देख लवां ਇਹਦਾ ਤੇ ਫਿਰ ਚੁੱਕ ਲੈਣਾ ਹੈ ये ना लेने साथ में दो कुछ नहीं कर सकते चले आ गए 家人们，大家好，我在巴基斯坦，这是我的弟弟。昨天我们去市场买了2个大大的鸡，还有买了2公斤羊肉给我爸爸吃。今早拿肉的时候发现冰箱里面的肉都变软了，这是鸡肉，水都出来了。这个是我们的冰冻，还有我给爸爸买的羊肉都变软了。现在呢，我想把这些全部东西放在我弟弟的朋友家里面。为什么呢？因为家人们不是停电了，就是冰箱坏了。现在刚才我弟弟试了一下，这个下面的东西坏了，还好没拆。修不好了吗？修不好。你看这个下面的这个东西坏了，这个是我爸爸从二手市场1000块钱人民币买来的，算是我爸爸的2个月的工资。现在我爸爸呢，心里面也非常的难受。他说我们这里的东西的质量不好，一会儿坏，1个月坏2次1次。我爸爸说最好不要买了冰箱。我跟爸爸说，冰箱还是要买的。冰箱还是要买一个的，因为夏天热了，冰一个什么东西不方便。这个前几天洗衣机坏了，今天又冰箱坏了。老公，赶紧的努力赚钱，要买的东西还是挺多的。冰箱、洗衣机、高压锅都要买。你那个高压锅热气，你不重新买一个的话，太危险了，老公。东西太多了，我收费不来，收费给我给呢，收费不来我得。这些豌豆蔬菜要拿去冰吗？对呀，老婆，不然这些东西会坏了。上次买的牛角，哎，你闻一下有味道了没有，老公？没有味道。नहीं यार 臭了吗？ दही 臭掉了吗？ जी 这个是什么？ खोया 哦，就是牛油，是不是？这个是什么蔬菜呀？这个要不了了。我ये पाला का ये मिको दे मिको के पाले ओए फोट परा ओए नहीं नहीं सही ये ठीक है ये खाने लगा मैं 这个是什么蔬菜？这个是不是白菜，菠菜。菠菜泥，打成这个样子，然后每次吃的时候拿出来。对，哎呦，好，但是现在已经变稀了，要不成了。没事，我爸爸妈妈很节约的要的。哎呦，这么多东西，人家的冰箱冰得下吗？不知道弟弟说我拿 we're 走。 transferring your free then from your house Hang your house。不是，他的冰箱那么大吗？这么多东西冰得下吗？ yeah they're free very large And they are green. they are poor. Nothing to put inside. 他说我去的朋友，他们生活条件不是很好，他们冰冻都是空的，然后我们放我们的肉，然后算好了肉多少。意思他们是，都是男的，我又比较调皮，他们拿出来肉自己在家里面做。那人家吃掉了，你也没办法呀，你这个好笑了。现在弟弟把这些蔬菜还有肉就放他的朋友家里面。वालेकुम सलाम 对，यार उतर रखना उतर 好的，阿茶妈妈，现在我们家里面来修冰箱，然后我们把这个门关起来，然后妈妈跟我关在这个房子里面，应该说是在这个房子里面不能出这个门，因为修冰箱的人就在这个门这个地方。就是巴基斯坦这边的传统文化，就是陌生人来家里面，比如维修冰箱啊，来安装 WiFi 呀，或
或者是来干嘛的，就是这个家的家里面的女人家里面的全部藏起来，家里面的女的不能全部这样兜起来，不给你们看。家里面的女的要就是在里屋，不能去外面。现在呢，他们在修冰箱，修的什么样我不知道。这是我的弟弟。अस्सलामुअलैकुम मुंडे ना करो गल ਇਹਦਾ ਥਰਮੋਸਟੇਟ ਹੀ ਓਰੀਐਂਟ ਦਾ ਇਸ ਸਾਲ ਤਾਂ ਦੁਕਾਨ ਤੇ上门维修的人说没有办法在家里修，要拿去店里面。后来老公就叫了一辆这样的3轮小黄包车，拉去店里面去修。这边没有什么货拉拉这样子的，所以在这里的生活呢，没有在我们国内那么方便。